大家好，我们现在拍在吉隆坡买票的教学影片。我们现在要坐8号的单轨电车，请按8。对。然后我们现在到5级免登站，5级免登在这里。对，按它一下。然后现在是按4个人。这个。对。然后按应该 OK 这个吧？对。按下去，然后开始塞钱。会不会塞？ 对，开始塞，塞钱之后在这边开始数，开始算。他只吃10块以下的啊，10块以上的他不吃。所以我们刚刚因为没有10块钱的，所以先去柜台先换钱。他就叫我们自己来这边操作机器。好，先塞10张。他说还有2块。对啊。 继续。对，进不去吗？拿出来换一个边。你下面那张先抽出来。对，好，再一次。继续。OK， 现在就买完了，然后开始会掉4个硬币出来。把硬币拿出来给镜头看一下。还热腾腾的。1人1个。 把这看一下，光4个。好，1人拿1个。好，进去的方法跟坐台湾捷运是一样，先感应，后投币，出发。出发。先感应，出站再把它丢进去。因为这是起点站，所以我们要坐哪里都可以。好，等车子进来吧。